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，阿伦才又要为你开箱喽。h e 一目了然吧 n a t u r e h i g h 的这一个啊，户外的这一个军床，铝合金军床，而且这个脚呢是高低脚，可以调整哦。户外折叠型军床，军野的啊，这一个系列。 货号呢是 NH 一九 JJ 零零六卡其色的，好，首先要谢谢这位朋友寄我开箱哦。好，卡其色的，而且呢，这个军床呢，应该是在摩客这个产品系列里面一个比较历史悠久的一个产品。到目前为止呢，它啊几乎都是最好卖的一个啊军床的一个系列。 因为呢，它是有那个所谓的这个杠杆的那个安装的一个方式，是比较容易安装的，不需要出太大力气。好，一打开来呢，我们看一下重量是多少呢？我不知道哦。但是拿起来呢，没什么太重的感觉，而且呢，它这一个袋子设计得很好哦。 这里呢有一个提手，然后这里呢有很多的这种啊扣扣带，对，实际上怎么用呢、嗯？可能可以直接扣在你的背包上面吗？这样子的情况吗？但是如果用来背的话，其实它还是有一定的这个重量的。好，看一下这个袋子的拉链呢，是这样子的，有一个布袋，很顺滑。 哦，打开来看一看。好，附带了这样子的一个说明书。首先呢是这样子的，这个就是那一个、啊、军床的这一个布布套了、啊。三副这一个脚架，红色的配色哦。这个是那个床架的横杠。好，这个呢就是那个三对脚架的六只可以增高的那个脚。 好，这就是行军床的这个牛津布啦，通常呢应该是六百 D 这样子的一个布料吧。好，看到吗？罗克的这一个标志，黑、就是、色的。好，首先呢，第一步呢，就是要把这一个横杠也插进这个行军床里面，所以反正有两对。好，我们首先让大家看一看这一个铝杠。 看起来它的厚度是怎么样呢？嗯，目测呢，大概是有 1mm 这样子的一个厚度吧。好吧，它的宽度呢，可能是 2cm 左右吧。直径啊，然后四节这样子的一个呃，有点磨砂状的这样子的一个铝合金的这个盖。然后前后呢，就是这样一个塑料的一个盖子，一百九十 cm 这样子的一个长度。 好，我们把它穿进去，这个军床。所以呢，这个底部呢，这个最后面的部分呢，其实是这样套住的啊，它不会走。好，另外一边呢，就有这样一个贴心的一个纸，可以一个袋袋子可以用。 放进你手指，再把这个杆子推进去。好，已经安装好第一个了，好，现在到第二根。今天是二零二四年八月八号好日子。好，最后呢，再把这个杆子掏进去，把它固定在这个裤袋里面。 哦，基本上两个杆子就装好了。下一步呢，就是把它的这个翻对三个这个脚架装上去、哦。所以呢，其实行军床安装起来还是需要一些时间的，至少要五到十分钟。 相对来说呢，啊，气床啊，或者是那些自动吸气的床啊，海绵床啊，气垫床啊，拉丝床啊，相对来说就简单一点。所以当然也是看大家露营的需求不同啊。因为平均床呢就可以直接放在草地啊、沙地啊，什么都行。气床呢就需要一定的呵护了。好。 好多的这个塑料袋，拆起来真的要花好多的时间。好，这一个脚架呢，摸起来呢是非常的顺滑哦。红红色非常亮眼的这样子的一个配色哦。好，大家不要装反哦。好，这一个弧度呢是向上。好，总共有三对。 不要向上，这个弧度呢是向上的，我们大家不要装错。好，好，给大家仔细看一看。嗯，这里呢就有一个所谓的这样子的一个杠杆的一个模式，当、啊、然这里有两个这样子的一个按钮啊，前后都有，按上去就可以解锁，就可以等一下把它卡进去。 这样子，另一边呢就是死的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把看得到吗？把死的那一边先卡进去，然后再把另一边把它卡进去，然后再用一点，稍微用一点力。 OK，把这个杠杆给锁紧，看到吗？这个东西基本上就组装好了。啊，这一个方面其实还相对是比较容易的。好，第一步呢，先卡、啊、进去这个没有杠杆的，然后再把这个杠杆打开。哎、okay,，装错了，这个壶呢一定要向上哦。 好，把杠杆杠杆打开，再把这个卡口压进去，再把这个杠杆锁上，卡拉第二个搞定，第三个，很快的。 这个这个床垫已经弄好了，是非常的紧绷哦。这个床面，这个就是所谓的军床了。等一下给大家好好看看。好，今天围观了很多的观众，等一下他们会上来试睡哦。好，再让大家看看啊，这一个脚呢是这样子的。 如果要把它床加高呢，就有这一二三四四三十二十二根这样子的，也是铝合金的，这样子的一个脚啊，大家看得到吗？底呢是这样子的，这里呢有一个卡口，应该是直接把它塞进去啊。所以通常呢，我就不把它们组装好了。十二条腿蛮花时间的。好、啊，那个、可以看到呢，罗克的用心，看到吗？这个袋子也是做的非常漂亮的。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床吧。脚下的情况呢，离地的距离啊，我看大概是啊十五个 cm 左右。好，所以整个造型呢就是这样非常简单的啊，这样子的温暖的卡其色，配上这个黑色的挪克的这一个标志。好看得到吗？其实是整个布面呢是拉的紧紧绷绷的。 好，等一下再睡上去，感觉一下。但是我现在一身都是汗。好，首先在上面铺上一层。哦、啊，感觉这个不是我的哦，有点不好意思啦。好，现在就要躺上去了。我期待哟，这是我第二次躺在这种军床上面，上一次呢是黑狗的这个床。 好，躺上去是什么感觉呢？再多一次嗯。嗯嗯，其实呢，躺上去呢，这一个布其实是会向下凹陷一些哦，就是有一定的包覆性。嗯，它是有一定的弹性的。嗯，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。嗯其实这个宽度呢，啊、呃，对于习惯睡大床的人来说呢，就会窄一些了，只能略略的转点身。 嗯，声音呢，噪音呢，其实还 OK 的啊。但是呢，可能可以配置一下罗克的另一款，就是那个棉垫啊，把它铺在上面，应该就会更好睡。或者是你有睡袋啊，就可以把它放在放一个睡袋在上面，效果应该会更理想吧。但是如果是啊走轻便的这样子的一个啊露营的方式的话啊，当然是什么都不用带喽、嗯。好，嗯，睡上去感觉是 OK 的。 好，再看一看。好，这个底下呢就是这样子的哦，看到吗？其实这里啊算是一个底座，嗯，然后这个就是插那个啊脚，提高那个脚的那个洞口了，在这里，嗯，所以是呢有三个这样子非常醒目的一个红色的干哦，嗯。 重量呢是啊非常轻的，一个手就能够啊很轻松的把它提起来。嗯，其实加了一个枕头呢，啊睡上去的感觉嗯蛮舒服的嘞，其实是蛮好睡的啦。但是翻身的时候可能会靠到这个铁，然后搞不好会翻去这个床之下的。 就这个睡床底下呢，还有这样子的一个挂钩、哦，应该是有六个吧，还是四个这样子的挂钩，嗯，可能也可以挂一些东西咯。嗯，底下呢其实也印了这个啊床架的组装的方式啊，所以就不怕把那个说明书丢掉。好，这个就是挪克的军野的这一个军床咯。好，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记得扫描最后的那个 Q R code 跟我联络。 拜拜。Bye bye.